大家好，这里是遇见 AI，这期给大家介绍一个音频模型啊，这是 Stability AI 发布的。这个音频模型和之前我们讲解的那种音乐模型或者是说语音模型不太一样。这个模型它主要的功能是用来做音乐特效做音效，或者是说做伴奏，可以给游戏做音效，或者是说环境音也可以做这种电影的背景音乐，用来给它做伴奏或者是说旋律之类的音乐。但是呢，它只能生成这种乐器演奏的声音，不能生成人发出的这种声音，所以说它是不能用来做唱歌之类的。它这个模型的特点就是速度非常快，而且它是有两个模型，它是可以在 CPU 上运行的，所以说它对电脑的要求是非常低的啊，基本上10秒的音乐几秒就可以跑完。我们先看一下它官网，可以听一下它放出来的一些示例啊。这是用来做一些背景音的然后呢，咱们看一下它的模型，模型一共是有3类。首先第一类叫做 Smile Music， 这是一个比较小型的做背景音的，它是可以在 CPU 上运行的，且呢最高是支持120秒。然后呢，第二个叫做 Smile SFX， 这个呢是用来做音效的比如说游戏里面音效都是使用这个 FSX。也是可以在 CPU 上运行，最高支持120秒。第三个叫做 Medium， 这个 Medium 呢，既可以做音乐，也可以做音效，但是大部分情况下还是用来做音乐的。因为如果是说你做音效的话，其实这120秒是足够的这个 Medium 是在 GPU 上运行的，大概的话，这个对于显卡的要求也不高，基本上4G 的显存也就可以运行了。参数是 1.4B， 最高支持380秒，也就是说支持6分多。它还有一个 Large 版本，这个 Large 它这个并没有开源而是使用 API 进行调用的，参数是 2.7B 这个 2.7B 其实呢也不太大然后咱们看一下它这个模型，可以看到一共有3类，但是呢每一类有2个版本。第一个就是 Base 版本，第二个就是蒸馏版本，它是蒸馏版本没有给出名字如果你使用蒸馏版本的话，直接8步，然后 CFG1 就可以了。如果你使用 Base 的版本的话，是步数50 CFG7，这就是它2个参数的一个区别。除了这个呢，还需要一个 Clip， 在这里面也给出来了T5，这是它的 Clip。这个模型呢，大概的话下载下来一共是25个 G 如果大家的硬盘不够的话，可以尝试一下在 Running Hub 上运行，这个非常方便这里面的工作流模型也非常全的，而且这期视频的模型现在呢也已经支持了，等一下我会上传上来，大家可以直接使用，不需要你去下载，也不需要你去安装，非常方便。而且呢，每天登录都会送一定的免费积分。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工作流，首先第一个工作流，这个是 Smile Music 的，也就是轻量化的音乐版本。直接使用这个 Checkpoint 加载器就可以了，再加上一个 Clip， 就是刚才下载这个，然后呢，正向提示词、负向提示词可以采样器，这里面的 Latent 变成了空 Latent Audio， 这里面呢是它的秒数，也就是生成多少秒，直接在这输入就可以了。因为我们使用的是蒸馏版本，所以说它的步数是8 ，CFG 是1，然后直接 VAE 的音频解码，直接保存音乐就可以了，非常简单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提示词。这是它的提示词一个背景音乐的提示词，我们听一下它出来的效果这就是出来的效果。然后如果你使用的是 Base 版本的话，直接改它的步数还有 CFG 就可以了，非常简单。然后再看一下第二个SFX， 这个模型呢是做音效的，其他的参数也都是一样的。这是使用的蒸馏版本，所以说8步 CFG1。我们看一下它出来的这个效果首先第一个，科幻能量护盾激活。这是它的出来效果。这有一个古老石门开启。
有那个石门摸着地摩擦的那个声音。这个是一个游戏音效啊，持续大雨。打雷加上下雨的一个声音，然后这是雪地脚步声，一个人走在雪地上踩雪。这个是一个欢快的电影背景音。这个呢也是一个音效啊，直升机。这就是它这个模型的一个作用啊，可以做音效。如果是说有乐器的话，大家最好使用这个 Music 的模型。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是 Medium， 这个参数支持的是最高380秒，我这里设置了270秒，也就是说4分半的一个音乐。我们直接听一下。这就是出来的一个效果吧，效果还很不错的啊，用来做一些伴奏或者说电影的一个背景音。这就是它模型的一个情况啊。好，这期视频就介绍到这里，一键3连，下期再见。